早上的10:19啊，2020年的11月6号星期五啊，我们环球邮报的读者们539的会员们啊，我们今天不会再继续公开，因为公开了3次中了1次啊，公开3次中1次啊，我们的实力是可以验证的啊，就是如果不中我才会公开，中了呢我就不再公开了啊。公开啊，这个我们这样算算看，各位，你跟着我的牌是没有赔钱的，你自己傻傻呆呆的，那你要怪谁呢？对不对？什么事情赚钱的事情你不干啊？你以为你跟着我有赔钱吗？啊，你自己问自己的良心，你会有赔钱吗？我那么多的会员都没有赔钱，还轮到你赔钱，好不好？啊，那么昨天啊吃红的钱啊，各位要寄过来，今天不再公开啊，今天不再公开，以后公开就是晚上8点再公开，晚上8点再公开啊，今天呢我们就不再公开，晚上8点后再公开，祝大家好运。